男人过了50、60岁，要想过得好，保持精力旺盛，一定要养成这7个好习惯。刷到这条视频呢，一定要记得先点赞收藏起来，一定要看完，有可能改变你接下来20几年、30几年的生活状态。最后一条尤为重要：一、爱自己，善待自己。不要为了一件事儿或者一个人不断的内耗自己，凡事多想想自己，晚年才能活得更快乐。2、培养兴趣爱好，让自己有事儿干，不颓废焦虑，深度学习一门感兴趣的事情，会有成就感和幸福感。3、心态很重要，遇到任何事情不要去抱怨，看开一点就好，不和任何人攀比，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，比上不足，比下有余，养好自己的精神，做好自己，活得逍遥自在，才是对晚年生活的回报。4、趁着现在还能走动，有时间就多出去旅游，看看不一样的世界，感受不一样的人间烟火，毕竟每一处的风景都不同，你的所见所闻也会不同。5、保持学习的态度，不要和社会脱轨，现在的娱乐活动很多，多保持好奇心。6、好好吃饭，好好睡觉，把自己照顾好，3餐饮食规律，多吃点五谷杂粮。7、保持身体健康，能动就是福气，所以一定要好好的锻炼身体，让自己的精神保持愉悦。健康是第一位的，身体永远是革命的本钱，没有一个健康的身体啊，你的一切都等于0。那么一个人的身体好不好，从哪里最容易表现出来呢？答案是肺和喉咙。喉咙感觉到有异物，刷牙恶心干呕，长期抽烟，有时候嗓子干，半夜起来找水喝，早晨起床嘴里干，嘴里苦，这其实是体内的津液不够，喝再多的水都没有用。这里我教给大家一个实用的方法，这是个老古方了，搭配胖大海、罗汉果、橘红、甘草、金银花、决明子、陈皮、枇杷叶，还有淡竹叶，加上点冰糖，你加水煮上这么20分钟，每天1杯，坚持1周左右，这咽喉和肺别提多舒服了。嫌麻烦的没有时间煮的话，下方小黄车有配好的成品，就是这个人和胖大海、罗汉果、橘红、陈皮草本清口茶，每天取1小包，用开水冲泡5分钟就可以喝了。喝完以后清清爽爽，从上到下真的舒服。现在还有活动，每天早晚来1杯，坚持1个星期，管用你就告诉10个人，不管用你就告诉100个人。